球迷们引颈期盼的大连大女子高尔夫公开赛，12月终于要在扬生球场点燃战火。除了连续2年作为主办场地，这也是扬生球场短短2个月内协办的第2场高额奖金的 TLPGA 赛事。当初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就已经宣布希望今年的比赛可能是要取消的状况。可是后来呢，随着疫情趋缓，大连大陈董事长呢又看到那个奥运我们的选手在那边的比赛状况，让大家呢热血沸腾，所以他觉得呢，我们无论如何，我们还是要找个时间把这一场比赛办下来。希望呢，大家可以在比赛的期间可以抽空到球场来观赛，然后给选手、给我们球场多一点支持还有鼓励。选择办在扬生，除了球场景色美、环境好，国礼、球道等细节，在球场总经理黄美兰的带领下，也维持世界级水准。但这回在刮起强风的冬天举办，让扬生球场的难度直线上升，也成为一大特色。而本届赛事另一亮点就是加入直播管道，让更多人可以关注比赛。另外，特制的钢铁大大冠军奖杯也是一大看点。今年有一个很特殊的冠军奖杯。就是我们数位转型的吉祥物，叫钢铁大大。我们用3D 金属列印的一个冠军奖杯。那我们希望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来看比赛，也看看这个神秘的奖杯。想对选手说的是保持你们愉快的心情，然后把你的装备准备好。然后把心情调试好，然后我希望他们好好发挥自己的潜力，那这样就很有机会会走到颁奖舞台上的红地毯。高达600万元的总奖金，加上国际水准的球场，12月1号到3号，2021大连大女子高尔夫公开赛，欢迎球迷踊跃进场为喜爱的选手加油。